信如雾，展信书言，书信是最好的时光机，能把我们带回那个绝版的昨天，凝固一个个永恒的瞬间。大屏幕上的这个人名叫罗阳，很多人认识他是从这张遗照开始的。谦逊的笑容里带着一丝憨厚，温和地迎接人们关注的目光。但谁又知道，这样的一张遗照竟是从一幅合影中抠图出来的。身为监视五舰载机研制现场总指挥，罗阳为人非常低调，去世后几乎找不到他的单人采访影像，只有他在生产现场的一些画面。12年前，歼十五舰载机在我国首艘航母辽宁舰上成功起降，指挥员的航母 style 也随之走红。然而就在同一天，总指挥罗阳却突发心脏病，后抢救无效离世。原本他应该出现在庆功宴上和大家一起开怀畅饮，但罗阳没能等到这一天。那一年罗阳仅仅51岁，生命旅途虽短暂，他却将全部精力都献给了祖国的航空事业，用尽一生托举战机升空。时光会走远，还好往事有底片为证。今天我们要看到的是这样一段罗阳留下的文字，他写道：要多为他人着想，要善于观察他人的长处，要善于听取他人的观点，不把自己的观点强加于人，不以批评的口气和他人说话，不自以为了不起，看不起别人，不显示自己，不争名利，不在背后说他人的短处。这六个不字就是罗阳的自勉录。在他去世之后，罗妈妈把儿子的这段话工工整整誊抄在了一张小纸条上。罗妈妈说，这既是纪念儿子，也是勉励自己。要多为他人着想，要善于观察他人的长处，不争名利，不在背后说他人的短处。罗阳留下的这段话，母亲吴传英常常会拿出来读一读。他觉得儿子还在以另外一种方式陪伴着自己。我们最大的追求或者说是理想，就是通过我们自己的努力，要使我们国家的国防工业，使得我们国家的先进的战机能够早日的装备部队，使得我们国防工业能够更加的强大起来。这是罗阳生前在一次采访中留下的影像。出生于军人家庭的罗阳，从小就萌生了航空报国的梦想。在他的高考大学志愿表中，三大航空院校和飞机制造专业赫然在列。大学毕业后，罗阳来到中国航空工业集团沈阳飞机设计研究所担任设计工作。2002年，调至中国航空工业集团沈阳飞机工业集团有限公司，此时正赶上我国国防武器装备急需升级换代的时代。罗阳和他的团队接到了一个重要任务，为中国研制第一代航空母舰舰载机。我们造飞机是在没有硝烟的战场上战斗，不能有丝毫松懈。从接到舰载机任务那天起，罗阳和他的团队就一直奋战在研制现场。在任务最后冲刺的一个月，每天工作达20个小时，要克服很多这样那样的困难，感觉到是有一定的压力。你把一件一件的工作去想方设法去做好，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，可能你也没有时间去过多的去感觉到这个压力，但是你在全力以赴的去工作、去克服、去解决它的时候，有的时候你会把它忘掉。2009年8月底，作为航空母舰打击力量的歼十五舰载机，成功完成了陆基首飞，创造了新机研制提前18天总装下线，从设计发图到成功首飞，仅用10个半月的奇迹。